有句话说，活到老学到老。来看一个真实的例子，清华大学有一名高龄105岁的赵姓老翁，跟着学生一起坐在教室里面上课。他目前就读的是清大中文系博士先修班，对老师彬彬有礼，也不迟到翘课，十分认真。拄着拐杖，一步一步慢慢走着，百岁老翁赵慕赫来到了清华大学中文系。同学们原先以为他是教授，没想到赵老翁和他们一样是来学习的。读书比较认真，每考一节课。也没打过瞌睡，也没吃的，我也没照顾。今年已经105岁的赵慕赫，在66岁退休后开始当志工，曾经到欧洲当起背包客旅游。98岁时毕业于南华大学哲学所，拿到硕士学历。现在校方安排他到清大先修博士班。好学不倦的赵老翁，上课总是不迟到、不早退，也从不缺席，让老师与学生都十分佩服。说他要来听我这个课的时候，我的压力就很大，就说因为。他的人生智慧绝对超出我们很多。他的老师进教室，他一定会起来起立致敬。下了课，他也会跟老师鞠个躬。这是我们学生来讲的话，是学习最好的一个典范。赵老翁活到老学到老，将自己的人生道路走得十分精彩。同学们纷纷表示，有这样一位模范生在班上，虽然年纪差了5倍之多，却仍然成为大家心中的榜样。《联合报》李庆玲新竹报道。